都知道，其实现在呢，这个韩国啊有一部戏，确实是在网上热播。那结果呢，引起了一个争议啊。这部戏暴风圈，为什么呢？最主要是因为女主角她里面的一句台词，哇，引起了微博的热议。她说到：“为什么中国会偏好战争？啊，为什么中国偏好战争？”那很多人就说：“有吗？怎么能这样说呢？”这是代表的是韩国的一种偏见吗？所以把它故意的要放在很多人会看的一部戏里面的台词当中吗？网友批评说你这是对中国形象污名化了吧？而且呢，还有网友就说你的剧组的场景设计故意在选择性展示中国当地的一些负面形象，为什么就是要丑化或脏乱的棚户区啊？有人就抵制加强限韩令，限韩令锁死，这次你要脱粉了。还说中国目前真的参与过的战争很少啊，有没有搞错？是美国在好战吧？全世界最爱打仗的应该是老美吧？这个很多的网友的评论，当然也欢迎大家在线上来留言。不过呢，我先来请教一下这个严老师。那你要知道，现在呢，很多韩国的民间可能对于中国大陆有他的态度，可是现在中国大陆呢，现在一看到像这样部的戏，恐怕也只会增加了对于韩国的一些文化戏剧的那种反感啊。那这个李在明现在呢，你看他夹在这个中间，恐怕又是两难。老师，我觉得李在明大家一开头觉得他是左派的，可能过去跟左派的立场，包括文在寅也好，或者之前卢武铉啊、金大中这一些，是比较第一个跟北韩会和解的，第二个呢跟中国大陆关系会比较好那所以他上来的时候，大家会觉得说他不可能，就是他会至少保持一个比较可能会亲大陆或者保持等距的。可是，一开头看他哇，也跟美国的内阁官员一样，在亲吻这个 Trump 的小屁股那所以大家都觉得说，怎么也是这样的态度？但我觉得他就是。你知道韩国就是以前你读历史就很可怜，他们就历史以后，他们常常讲一个叫世大主义，就侍奉大人，日本跟中国嘛，他们就是一直夹在两个墙之间。那现在日本不算了，那就夹在美国跟大陆之间，所以他们一直在研究出一个怎么样能够平衡。这两个就是对他有安全威胁的，或者有些其他这个经济上面，现在是美国对他的经济有很大冲击的，他要找一个平衡点，说了他不容易但是李在明，我觉得他今天也讲了，他说我如果今天真的被美国牵着鼻子走，完全让步，我搞不好被弹劾掉了。对，他说的，对他说的所以就是说，他我已经很努力在碰到了，因为以前韩国也没碰过像川普这么不讲理的所以他觉得他可以取得一个平衡，没有问题。好像就是说，安全靠美国，经济靠大陆，这条路是可以的，就有点像类似台湾过去可能蓝营执政的时候，跟大陆的经济关系很好，但是我们跟美国的安全关系还是不错嘛所以这条路，美国好像不太远，不希望你朝这条路走，那你就很难。包括日本，包括台湾，包括大陆、韩国，我觉得都是一样的了。是，而且老师其实还有一点，他里面谈到，除了您刚刚有提到说，他也怕被弹劾之外，不能就轻易的就只对川普所有的要求都妥协嘛，否则的话，他怎么跟韩国的人民交代呢？是啊，但是你要知道，这个川普其实也有提出一个要求，那就是驻韩的美军基地，他们要拥有啊。那这个所有权的问题，李在明其实在接受专访的时候，他也有回答，结果他的回答是。那应该只是开玩笑。然后呢，又说美军已经免费在用那个基地跟土地啦。如果真的要取得所有权的话，那美国应该要缴税。这个意思是什么呢？我就觉得说，你已经到了，其实真的讲起来，你现在免费使用，比你拥有还要好你拥有还要花钱去维修维护然后又被大家认为说这是一种殖民的心态，对不对？因为你今天把一个地方，就是美国，你看那个在古巴那个关塔那摩被人家讲了多久？关塔那摩那个湾的那个基地，也是常常被人家拿出来讲啊。就是你在别的国家租借是一回事，你占领一块，那就是殖民地啊。那就所以这个我觉得美国他当然，所以李在明讲就是你是不是在开玩笑啊？是，轩姐。
我觉得其实这一次的李在明反应表现跟蛮灵活的，我坦白讲啊，这个虽然刚才杨老师讲说他到白宫的时候看起来有一点点过度的谄媚这个川普啊，我忘了那个字，谄媚，谢谢你，我以为谄媚。但是我觉得其实反映出来的是一个他的灵活战略，因为他这一次在《Time》杂志当中的访问里面，我看到特别有一段啊，我看了以后坦白讲，我觉得他还蛮勇敢的啊。他怎么讲的呢？他说呢，因为他认为啊，就是说他必须啊，这个就是站在跟战队啊，等于站队美国站在美国这一队，但是的话呢，必须要处理好呢跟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他说呢，我相信西方世界一定可以理解什么呢？他说呢，这个他们地理上面临近中国大陆，中韩之间的历史渊源、经济以及人文交流无法完全断绝。说他们跟中国的连接当中的话呢，事实上必须就意思说不只是经济而已哦，就我们惯常会讲说呢，我们日本跟韩国我们是安全靠美国，那有一段时间台湾也是经济靠中国，但是事实上今天的李在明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讲到说不只是安全靠美国，经济靠中国，他跟中国之间不只有经济关系，还有文化关系，还有历史关系。他说这个部分的话，你们西方必须要理解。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事实上，你说如果说连南韩都谈到他跟中国之间的历史渊源，当然什么端午节是他们的啦，什么中秋节是他们的之类的啊。我的意思说，如果他们两国之间都有那么强烈的历史渊源的时候，那台海之间呢？那不是有更深的渊源吗？就今天我们如果说今天李在明可以这样的跟老美接受美国访问，对美国喊话，告诉你说，请你认知到我们有我们自己的苦处，我们有我们自己的必要性。那台湾不能吗？是就是说对台湾来说，我们只能够一味的当美国的小老弟吗？我觉得这是我今天看到李在明访问的时候，我有很深的感触啦。我就是说，同样的你都有为难之处，在这个地缘政治舞台上面，在东北亚这个地方，台湾、南韩跟日本都一样。当然，你说跟中国的关系各自的紧张或者远近各有不同，但是都是属于美国的从属，然后呢必须要有一个角色要对抗中国大陆。但是问题是，大家现在都开始在从这个角色当中慢慢的想尽办法，有一点点去挣脱也好，松绑自己也好，试着去做某种突破也好。那不管你有没有效果，因为川普很霸道，但是问题是，川普也在变啊。是，当川普要跟中国开始建立关系的时候，你认为他会完完全全没有办法接受这些国家，他也必须要自寻生路吗？所以我就说，大家都在试，那为什么台湾不试呢？是的。民进党政府现在做法没有什么调整，对不对？是，没错，好像就是一列火车就是一直持续往前冲，但是符合他的政党利益嘛？是啊，那结果呢？现在换来了什么好处？好，这个今天我们看到的，柯建铭继续担任民进党团的总召啊。萱姐，你觉得这个国民党会在那里暗自窃喜吗？有这个人继续当总召很好啊，是不是这样？然后再来。这个张将军，民进党的秘书长徐国勇不是之前谈台湾没什么光复节吗？你看吵得很大，他讲的义正言辞，结果后来徐国勇现在他知道蒋万安也批他，结果他说请蒋万安应该要多多注意公馆圆环大塞车、警察被勒脖子的事，但是呢，结果现在说，大家不要歪楼，真正问题是开罗宣言、波茨坦公告来确认开罗宣言，再到后来台日合约等过程，这里面都确认一件事，那就是台湾跟中国互不隶属，把问题抓回来才是对台湾真正的有利。徐国勇现在当然有人这么讲了以后，也是让很多的国民党就说讲得好啊，因为让大家看清了现在民进党这些官员的嘴脸。那这个台湾光复。这个在1945年，就是民国34年10月25号，就在现在的这个中山堂对签的这个台湾光复在签的这个仪式嘛，按照开罗宣言跟波茨坦公告，这讲得非常的清楚。那我们国军将士牺牲那么多，那么惨烈，那么惨重，到哪里去了？我认为这很荒谬的事情啊。怎么台湾没有光复呢？台湾就是我们牺牲那么惨重，台湾归还给中华民国，就是现在的政府，很简单嘛，国民政府，这很简单的嘛。他们现在不讲这个8年抗战，讲中战，那将来哪一天的时候，8年的时候，到时候日本胜利啊，讲到最后变成8年抗战是日本赢了，我们那个中华民国国军输了。大家好，我是主播周玉琴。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帮助了睡眠品质。现在呢，进一步推出晚安加强版，添加了首创最适合台湾人体质的天然 GABA
色氨酸、茶氨酸、香蜂草4大天然草本助眠配方，强化睡眠全期都起到放松舒眠的效果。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本身就含有台大专利授权克菲尔乳杆菌 M1 等8种专利菌，首创益生菌、益生元、后生元黄金3角配方，帮助维持消化道的机能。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异常细胞风险的好朋友呢，可以选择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超级食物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是更有感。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保养，实现睡眠自由，身体轻松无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优惠。